没有最雷，只有更雷，生命不息，雷人不止啊！2025年12月10号，也就是昨天，山东威海的一位村支书拍视频，向小米集团以及雷军本人道歉。说到动情之处，这位年轻的村支书甚至一度哽咽。咱们先来看一下视频。雷总，对不起，我最近卖小米的视频被咱们法务给投诉下架了。其实我也无意蹭您的流量，只是您在我创业的路上一直属于一个偶像吧。但是没想到您现在变成了如今这个样子。我说我卖谷子好像也不是很合适，那我只能说卖小米。我希望咱们小米把格局打开，你们是卖汽车，你们是卖手机，而我们卖的是农产品，希望你给我们老百姓一条活路。我们确实也没什么太多的特产啊，或是太多的产业。你如果是连粮食都不让我们卖，连小米这2个字都不让我们用，我想知道我们还能做点什么，乡村还怎么振兴？对不起，雷总。事情的起因呢，是这位村支书搞乡村振兴，拍短视频带货，推广当地的农作物小米儿。注意这个儿化音啊，很重要。不料这个视频呢，却被小米公司投诉下架了，于是就有了上面的这个道歉的视频。小伙子向雷军鞠躬喊话啊，我希望小米能够把格局打开，你们卖的是手机，俺们卖的是农产品，咱们俩之间没有竞争关系，求雷总给一条活路吧。这个小米公司投诉这位村支书的内容啊，一共2条，我给他总结一下。一是说这个作者恶意丑化、贬损、污名化雷军；二是说作者严重损害小米的企业形象。你说这替小米想想也真够糟心的，企业形象都已经这样了，还有人严重损害。至于这位村支书有多少演的成分呢，另有一说。在这里我只想说明这么一个再度刷新我的认知边界的事情。这个小米集团啊，还真的是曾经把小米的商标注册到了农作物小米的上面，而且还就是最近的事儿。小米科技有限公司于2024年的8月14日取得了小米在第30种类小米儿商品上的商标专用权。你说这玩意儿要真是不会儿化音，还来不了这段，跟绕口令似的，太绕的了。换句话说吧，如果哪天雷军真的卖小米了，他就可以把自己的产品叫做小米牌小米。但是根据中国的这个商标法的规定，仅有本商品的通用名称不得作为商标注册呀。你比如说啊，这个红富士苹果里的红富士3个字可以拿来注册到苹果上吗？当然是不行了，因为这是商品的通用名称，不能作为品牌名称。你注册红富士牌手机可以，但是你不能管苹果叫红富士牌的。就好比说苹果牌手机是可以的，但乔布斯是不能注册手机牌的手机，那意思是一样的。在1999年，深圳有那么一家公司，就曾经把 U 盘2个汉字，就是优秀的优啊，注册成了 U 盘商品的商标。几年之后呢，法院也判他撤销了，他没法不撤。他要是不撤，整个中国的 U 盘市场就没法干了，谁卖 U 盘都算侵了他家的权了，你说那还怎么干啊？商标是保护品牌的辨识度的，不是用来给无耻没下限的企业当保护伞的。因此以小米的这个通用名称注册下来小米的商标使用权，你说这混蛋不混蛋？也不知道他们当时是怎么通过的。当初小米公司在申请这个小米商标的时候啊，初审还真是没通过，后来又经过了一系列的什么复审啊、诉讼啊等等这些手段，从2021年一直折腾到了2024年，才算拿到了这个商标的专用权。在这一项申请通过之后，理论上来讲，任何人在卖小米的时候都不能管自家的那个谷物叫做小米了，你叫了就算侵权。那不叫小米叫什么呢？你爱叫什么叫什么，我不管你，随便啊。你比如说
叫做金黄色的小颗粒，哎，这多有诗意啊！或者叫做禾本科植物也行，再不然就叫狗尾巴草的后代，嘿，这都行，反正就是不能叫小米儿。卖小米粥的也得改，不能说你那个东西叫小米粥，因为这个小米的商标已经被我们公司注册了，那叫什么呀？叫做素粥，恢复它的古代叫法。但是我就在想啊，你说这哪天中共要是再宣传当年我们是靠小米加步枪打败了国民党，建立了新中国，你说这玩意儿是不是也算侵权呢？是不是也属于恶意丑化、污名化雷军呢？你说要是真有这事儿，那小米集团会不会投诉中国共产党呢？这还真是一个小米法务部该操心的事儿。不过呢，我的担心是多余的，现在小米法务已经没这个麻烦了，因为就在不久前，也就是今年的8月14号，小米集团也不知道是因为什么，也许是出于舆论的压力，或者是接到了某些强烈的信号，把这个注册在小米上面的小米商标又给注销了。但即便是注销了，一样能让你卖不成小米，就是这么大的能耐。其实我倒是觉得呀，你小米集团既然是这么大的能耐，要不然你就先把人家那个双11的冰箱给人家兑现了。今年双11的时候，小米公司推出活动啊，在这个双11当天早晨的8点钟开始限时抢购11块1毛1一台3开门的大冰箱，结果还真有人给抢到了，可是小米就是不给人家发货。原因是因系统配置错误导致订单无法发出。然而人家小米毕竟得说是负责任的大公司，虽说自己吃了这么大的亏，而且一点错都没有，也不让消费者受一点的委屈，所以决定含泪出血给消费者30块人民币的补偿，把这位网友给气的呀。小米你玩得起就玩不起你就别上这个活动嘛。双11期间，我在网上看见，小米官方旗舰的一个大冰箱3开门的11块1毛1，我11块1毛1抢了一台大冰箱，显示11月17号可以送达。突然间收到一个短信，说因配置系统故障让我取消订单，你们系统配置错误，跟我们有什么关系啊？考虑到您的这个用户体验，小米官网这边帮您尝试30块钱的这个优惠券啊，或者是赠品进行补偿。这个卖家是谁？是小米官方旗舰店小米吗？是的，商家如果说他就是价格设错了，他这边不想发这个货，那么平台的话呢，可以按照平台的规则对卖家进行处罚。但是比如说您这个订单它本来成交金额非常低，那么卖家他宁愿接受处罚，他也无法发出这个商品。而有着同样遭遇的另一位消费者与小米投诉部门之间的电话沟通录音也被公布到了网上。您好，您购买的冰箱产品由于系统配置错误导致订单没有办法发出，需要您取消订单，也是为了表达我们的歉意，我们将为您申请30元作为补偿，以打款的形式交换到您的账户，请您提供一下您的支付宝账号和真实姓名，我们这边帮您去登记。不是这个呢，我跟你讲一下啊，因为我是那个双11抢的，对不对？然后呢，就是说这个冰箱呢，你们做出来的活动，你这个30块钱的我不接受，我要我的冰箱。这个非常抱歉的先生，这边的话确实没有就是说特殊方案能给到您，咱们这边的话有。但就是说，如果说我不接受这30，你们会给我发货吗？请问？这个是无法发货的，先生。那就是我挂1年2年都不会发货了。这个是不会发货的，先生。不会发货的话，那你们做这个活动的意义是什么呢？请问？咱们这边的话是由于系统配置错误。系统配置错误，那我想问一下，系统配置错误是淘宝的系统配置错误，还是你们店铺的系统配置错误呢？这个没有办法核实到，先生。是这个怎么没有办法核实到呢？对吧？那我肯定要找人去承担这个责任嘛，对不对？那你说你们店铺有问题 ，OK， 那我找你店铺吧，对不对？那如果是平台有问题，对不对？那我肯定去找官方平台嘛，我也不会麻烦你们小米嘛，对不对？30块钱，那我给你30块钱，你把冰箱发给我行不行啊？我也能明白您心情，先生，但是这个真的不是，就是不，你30不接受 ，OK， 我比你们小米大方一点，我给你50，你给我把冰箱发过来，我再给你50。这个没有办法给到您的。90，这个90发不发？我给你90。都是无法发货的。你才给我30，你要你不发给我，我给你90都还发不了。我也很能理解您的心情，这个确实真的抱歉。不行就100吧，200，给200，我给你200，你给我发过来好不好？真的是你做活动你玩不起，你就别做活动啊，对不对？我也很能理解您的这个心情，咱们这边的话确实没有办法就是给您做发货的，这个真的抱歉。不是，我钱都给你了，对不对？一手交钱一手交货，你货都没给我啊，对不对？那你淘宝是不是小米自营的呀？是的。是自营的话，我靠，你们小米连这点格局都没有吗？这点活动都做不起吗？我也能明白您的心情，先生，但是不是最主要的一点，就问题是什么呢？你们抠抠搜搜的来解决问题，
您的情况我这边也会给您如实记录的。你记录没用啊，你们已经打了很多次电话给我了，我已经就是说就很正常。那你们是做活动愿意出这个，愿意给别人去买，那这个活动你们就要玩得起啊。那我又没做活动，对不对？那你现在用30块钱从我这里买冰箱，那我肯定不愿意啊，对不对？这个确实真的抱歉的。不是，那你是来找我解决问题的，还是来找我干嘛的？还是来跟我，这就是说用你们的霸道来吓退我，用你们的法务部来吓退我。我知道你们小米的法务部很强的，我知道的。这个冰箱是发不出来的。那你是小米的什么？咱们这边是小米的投诉专员的。那我买的是你们小米自营的，是不是？是在咱们天猫官方旗舰店下单的。对啊，那你们小米自营，你们小米这么多，这差这点钱吗？我问你。这个真的不好意思。那我问你们卖了那么多台，你们发过一台吗？我也能明白人心。不是，你们做这个活动，你们发过一台没有？我就问你们。我也明白人心。不是，我问你的问题，你还没回答我呢。就是说，你做这个活动的时候，你有没有给别人发，还是大家都没发？活动的话都是真实有效的。真实有效，为什么到我这里就不真实了？因为您的订单咱们这边是系统配置错误，这个没有办法正常发。那你怎么看待正常购买跟系统配置错误？难道是系统自动给我买的吗？还是我自己买的呢？这个真的抱歉的，先生。不是，我知道你们不要用那种机器人的话语去跟我谈，懂不懂？你给我打电话肯定是为了解决问题的。如果你只带着30块钱来解决问题，那我就觉得你太不把我们这种消费者当回事了吧？我也明白您的心情。目前就是针对于您的问题的话，咱们这边是没有更优方案能给到您的。那就是说，你这30块钱就想打发我们走了？投诉无果，反馈也算了，反馈无果，做活动也做不起。你们的小米太差了，真的。我们真的是还买过很多小米产品，你们这样子真的是太那个啥了，真的。明白您的心情。如果按照市场价买的话，你那个冰箱多少钱？这个每个人的价格不同，您可以就是关注一下，就是咱们这边的这个显示。你怎么你家这个不是，就是你家这个冰箱再差也要值个500块钱吧？是不是？你带着30块钱给我谈。我也能理解您的心情。不是那你们做这个活动的意义是什么呢？刷销量还是炒作？活动都不真实啊！你这个活动主要是你都答不上来，你找我解决什么问题呢？对不对？对不对？目前就针对您的问题的话，确实是没有更优方案能给到您的。那就不用谈了嘛，那没必要一直打电话给我谈啊，对不对？就这样吧。过去有这么句话，叫做赌奸不赌赖。哪怕是在赌场上，你知道对方是老千，你有本事就捉贼拿赃，抓住人家的手腕，否则你就算明知道对方出钱，输了钱你也得给人家，这是规矩，也是底线。11块1毛1，别说是3开门的大冰箱了，连个冰箱的门把手都买不下来，这谁都知道。但这可是当初咱俩说好的事儿啊，是你情我愿的，对不对？当初我逼你了吗？你搞的这个活动是我逼你搞的吗？而且看上去你在这一台冰箱上是吃了大亏，但你还起到宣传作用了呢，这你怎么不说了呢？你在这台冰箱上吃的亏其实是你的广告费啊，你现在就这么一句系统配置错误就一笔勾销了。那系统配置错误到底是你的错误还是我的错误？责任得分清楚，不能一笔糊涂账，对不对？是平台的问题找平台，是厂家的问题找厂家，反正不管怎么着，消费者没做错什么，干嘛要承担这个责任呢？对吧？既然人家消费者没做错什么，人家没责任，那你干嘛不把你承诺的东西兑现给人家呢？所以消费者才怒斥小米，你玩得起你玩，你玩不起你就别玩。而且啊，这个事儿还真不是经销商做的，而是小米集团自己的直营店做的。你说小米集团这么大的一家企业，都全球500强了，就为了那么2台冰箱，几千块钱的事儿让人家戳脊梁骨，真的是太不值了。一个人的行为啊，要跟他自己的身份所匹配。作为小米雷军，你都这个身份了，要真是为了几千亿舍一回面子也值了。大不了小米这个牌子我不要了，再注册一个大米，从头来过，对吧？为了这么多钱我豁出去不要脸了，也算值得。你说你就为了2台冰箱滚土让人鄙视，从此在别人看来你的人格也就值2台冰箱了，因为你为了这点钱都可以不讲诚信，都可以不要脸了。上海人干物不要米空。在历史上，靠着树立微信干大事和由于微信扫地坏大事的例子可谓不胜枚举。昔年商鞅在秦国准备推行变法，因担心老百姓不信任新法，于是便决定先立微信。他命人在南门树立起一根木桩，然后张贴榜文，说谁能把这根木桩搬到北门，赏10金。百姓纷纷议论，能干这事儿的人很多，但是没有人相信会有这样的好事儿，因此也就没人去做。于是商鞅又将赏金提高到50金。结果呢，出于好奇，还真有这么一个人出来，把木桩搬到了北门。商鞅立刻兑现给那人50金。
所以后来他再推行变法就有了信用，这就是立木为信的故事。反之，《史记》里面也记录了西周的最后一位君主周幽王为博美人一笑，烽火戏诸侯的故事。为了宠信美人褒姒，周幽王下令无故点燃烽火台，各路的诸侯见到烽火大惊啊，以为犬戎来犯，所以各自都率着兵进京秦王护驾。等到大伙来了这么一看，却发现周幽王跟褒姒二人在城楼上饮酒作乐。那褒姒看着诸侯们仓皇失措的样子，不禁开怀大笑，呼呼呼哈哈哈。这位大美人褒姒腰纱牛皮板带，胸口一巴掌宽的护心毛，笑起来花枝乱颤，声若洪钟啊！众诸侯愤恨不已，骂着街就带兵回去了。人家当时是没说什么，但从此后周幽王的话便再也没有人信了。后面的结局我们都知道了，犬戎真的杀来了，攻破镐京，杀死周幽王，抢走了褒姒，西周也就此灭亡了。你说我现在吧，也真是搞不懂雷总的这个脑回路。你说你因为这个事儿闹得沸沸扬扬，你得少卖多少冰箱啊？那个损失是几千块钱打得住了。哎，你说这有钱人的思想啊，咱也是闹不懂。或许呢，正是由于人家能干出这样的事儿来，人家才是中国首富。说起小米，话题太多了，最后还是再让大家开开眼，看看小米近期的那些莫名其妙的亦真亦幻的车祸现场吧。作为绿化带战神的日常，车祸不新鲜，小米天天见。有小米穿墙过，佛祖心中留的。俺偶像部小米数钱，他的子了，今年刚刚开过的嘛。有展现绅士风度，主动上人行道给其他机动车辆让行的。有给老搭档绿化带送温暖的。建议小米苏7因驾驶员操作不当撞上路边，车辆发生冒烟并起火，电池倒置技术确实牛，还是推荐大家买油车吧。温暖送多了，自己渴了找水喝的。这是撞到哪个部位了？地下水一直往外冒，这什么情况？还有4个轮子不团结的。这个轮子啊，怎么感觉各走各的？你们看看。这车现在都是这样子的吗？我也是第一次遇到这种情况。这大早上起来呀，刚热车，什么情况？一个轮子在那转动啊，这什么模式啊？我也是第一次遇到这种情况啊，还不停。和气囊羞涩死活不出来的。什么牌子的车？这不会是保时捷吧？怎么连个安全气囊都不弹出来啊？大伙看看，这都撞成什么样子了？最绝的是，还有让你怎么着都看不出到底是如何发生事故的。就问你神奇不神奇？